在地消息，台中有一个家长因为国校的后生若像互同学霸凌，这个家长去学校协调，不过煞是转倒佮塌窗啊。学校报警察甲人带走，嘛有敲到这个家长有扎刀啊，甲山球的球锤来学校。即摆是依照恐吓，佮有妨害自由罪移送法办。小学警卫室边仔的空地，30几岁查甫人跪伫涂骹，头前的长布包有装无开封的武士刀含高尔夫的球池，伊是一个不满因囝疑似互同学用讲话凌迟的爸爸。接获辖区某国小报案，称有家长持刀械入校园，民警立即到场查处。现场第一时间有看到的，只是说有一个布包着一个长棍，那没有不晓得里面是什么东西所以在校园里面是没有发现有这个武器的。学校讲，警方调查了后，才知影伊的脚板有藏这物件，但若进前唔知影谁若报警察，因为协调说明拢还未开始。这个爸爸情绪就真激动，一直瞪倒含窗仔门，一直骂，互参加会议的人是真惊吓。嘛，因为伫要下课就用广播通知各班，较紧甲教室的门窗拢关好吧。依照我们正常的程序，就是关闭门窗，然后把窗帘拉起来，避免外面有外人入侵，影响我们学生的安全。学校讲，结果是做伙来的亲属和其他的家长在参详，两边拢理解讲是误会，互相会失礼。但这个冲动的老爸是妨以恐吓和妨害自由法办。整个中小学校长协会是肯定这个学校的应变，但是家长入来学校查的物件，目前确实是无会当安检的场所和相关流程。民众或者是住校的家长呢，携带有违禁品或者是有安全之余的一些物品的话，那如何来做有效的一个察觉跟检查，应该还要安全检查的一个参考。中心部讲，外人要入来学校，拢爱伫警卫室登记，而且讲原因。但是入来学校了后，若有突发的状况，加计只会当靠学务人员来处理。那教育部真正会当增加校安人员，对学校就会当有更较侪支持和帮助。记者综合报道。